克力里面有一些多酚类，其实对身体帮助是好的。但是如果说我们就是有可能有一些膀胱过动的现象，那我们巧克力里面它也是有一些微量的咖啡因。那可能除了巧克力之外，像一些酒精啊，然后或者一些茶或者一些咖啡，其实就会不建议去做补充，因为它这样反而会就是加重我们那种就是尿失禁的一个状况，因为我们有膀胱过动的现象嘛。所以那刚讲的就是说可以多补充稍微的一点的那个咖啡因，是在说如果有结石的时候，对，所以结石跟尿就是我们是分开的，所以这些我们就是尽量就是把它避掉。其实现在啊最新的研究就是一个美国就是临床的一个泌尿科的教授，他是非常权威的教授，他有去研究出来就是我们的那个白凤豆里面的萃取物，它是可以帮助我们改善这种膀胱无力啊，或者是我们频尿的现象。但是其实我们不太会去建议说平常就是去大量的去补充，因为其实到我们会有觉得有功能，就是可能就是量要很多。但是有些人他可能就是体质会比较过敏，有些人他比较容易会有恶心啊、呕吐、不舒服的现象，所以基本上就是也会建议大家就是不要自己去乱补，说这个好，然后就一直吃，对，而且有时候对，如果我们的剂量吃不足，有时候就是反而就是也没有帮助的一个效果啦。其实像现在啊，就是有做这种类似这种胶囊的东西，对，那这个呢就是有我们的所谓的一个白凤豆的萃取物，对，那这个白凤豆的萃取物基本上呢，它就是可以帮助我们就是增加我们膀胱的一个弹性，对，它可以增加我们4倍的弹性，所以有一些可能就比较容易频尿啊，或者是漏尿的一个问题，它就可以帮助我们去做一个调整。对，然后再来这里面呢，它含有我们所谓的蔓越莓。对女生很好，我们的泌尿道。那大家其实都知道说，蔓越莓对泌尿道很好。但是如果说你有真的去吃过那个蔓越莓，你会觉得它是非常非常酸的。那你要让它适口性好，就是我们吃起来好吃，大部分的人都会加蛮多糖的，反而就是不会达到我们想要的一个效果。所以其实像这胶囊里面，它就含有就是34倍的全果实的浓缩萃取。哇，方便的。对，而且它是长效型的，它不会说你一补充下去就尿掉，就是代谢完就没了，所以它有经过特别的一个技术去把它做成一个就是缓释型的一个剂型。那再来就是锁的这个部分，那这个锁呢就是我们的南瓜籽。那这个南瓜籽它为什么叫锁？是因为它可以帮助我们就是训练我们的一个骨盆底肌，对，就我们刚刚一直在讲的，然后就是可以让我们的我们尿道的括约肌会比较有力气，所以这样就比较不会有我们的所谓的尿失禁啊，对啊，或者是我们容易夜尿的一个现象。所以就是有研究过，就是补充这样的东西，其实它可以减少40%的一个发生，因为它是食品嘛，所以我们就是长时间就是每天就是大概就是补充1颗就够了。但是如果说你觉得真的有症状特别明显，就是真的会影响到生活，那你也可以加强补充到2颗都 OK 的。